给了，再一个过人就好了。300块给你做，拢无饲，一支饲都无，有够甜的啦！这鱼袂买着你绝对过来的。来300个要来无？300块。知影摕一个，300个要食无？沙巴鱼袂带吧，拢无饲的，5包拼到5包啊！来，这收呢？最后来啊，加收起来，这我无卖。最后一个300干咩啊？拢有啊吗？最后这个300块剩一份尔呢。我老了，我莫搁高钱吼，先老，一开始尔，吼。啊，你迄个活动也好起来哦，吼。来啊，搁要食啥物？你陪你拢可能啊先甲我加10块，陪你拢先坐伊啦。陪你拢先杀我豆豆，我要卖啥？但我卖了。这啥物？来睇下起起。啊，无先画一个翅啊，好啊贵的啦，翅啊甲起起啦。有人要食帝王小火棒无？这用蒜鱼香做的，这退冰热汤食拢袂超300落。来要食300落，我这条搁送你，这条搁你，这条搁你，这条搁来。等下是7条、8条、9条、10条。我10条卖你300，一条剩30块。你省个钱的省啊，安尼退冰，或者透皮热汤食来。我搁送1条你好无？我搁送2条无？我送3条，有够上，有够上。我这2条，总共5条拢送你，安尼才15条300。来，搁一个人计300。1条、2条、3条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300。来1、2、3、4、5，有啊呀，拢有啊啦哈。到人要100的无？要食看卖无？100人要试食的无？100，来摆好。来，恁的果冻好啊，我这个卖我随来着。来，红豆派帮我送我几盒？我用比的落来，听我讲，这翅啊，螃蟹，这季节做咸酥你餐厅食一盘好吗？避风塘头这一盘起来500-600块，来要食来我来讲，这拢规只都会当食，这免称壳的哦，规只食就好啊。我今仔下午过来间无卫生，你通电话你讲这尔，逐间都起甲无臭无声，逐间的啦。我来讲，这一定会过会起你的啦。这若搁起你哦，伤咸的话，我可能我停掉无卖啦，因为这讲价钱一直起的。即摆无卫生，过来去拢欠嘛，一直起价，这拢袂好消伊的。斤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这我无通搁俗互恁啊，真诶啊，恁这无起价就袂甲搁俗啊。你要食翅啊，免500、300我就好啦。打折来2个。我这个送恁啊，恁家咱食食才搁互恁啊。你无买，我保证啊，愈来愈贵啊。2个啊。我有2条路啊，第一起价，第二就是卖卖安尼。阮家选择卖卖啦，无啥，这无卖我叫我物件侪一项啊无卖，哪有要紧？阮家是会选择卖卖啦。吼，讲真诶，我到尾就浮动啊啦，浮动啊伤啊，我就停起来。我全国嘛全无几10箱，300几个。2个。个人要食的无？个人要爱的无？啊，这我先讲哦，恁食一个真诶哦，我这哦，等即摆这波也袂去，恁紧食一个，才搁恁啦。300搁少一个好无？300搁少一个，我才搁恁来食一个真诶啦。300搁有要来无？才搁送恁啦，今天食啊。300要食翅仔的无？螃蟹300块。300搁有要食无？300。来啊来啊来，食欢喜啊，食欢喜。来2个啊。搁一个啦，搁一个真正啦。啊，小姐。恁俩加足济互恁啦，你莫搁考虑啊。再搁互你哦，再搁互你，再搁互你，再搁来啊，倒起过来，满起来啊。300个有要来无2个。小姐。300个有要食无？歹势啊，这无度搁俗啊，来想下去个，这若我度俗我搁俗互你，这无度俗啊。这虾仔落啊，我等下换一波人，我甲面界就无位啊。好啊，来啊，个要来啥物？来啊！来果冻起来哦！来这边食500落啦，收钱啊！免啦400落啊，讲互你啊，这拢无饲啊。来，春姐。8两我都啊免200起来。我等下找你等我。恁俩地丝真正芳。等下找你等我。真正地丝真正芳。来，果冻摕钱，你先甲我分咯。果冻摕钱。啊，你5包嘛，好啊用。你食3点好，我做事做希望好紧的。来，果冻我一个摕钱的这行。刷离开边边操作。来，大你好，电做伙啊。恁个人要食台式咸酥鸡，这外口钱1包200块，一个200块加200块。500、400免先价，一个200块上面食台式咸酥鸡。来2个。来，3个到
三无，三台式个，有无？台式后壁无，台式有人要食无？啊，起来，这是条路。来，有人要食蒜泥的无？还是这包叫人给无？这种正比赛大屏幕鱼哦，这一包拢金盘的，你若要买来紧哦。叫人给无？这规包拢无饲的哦，规包拢无饲的啦。我甲因教讲这物啊煮，这足简单的。物件好的物件你唔爱用煮啊啦。这人讲蒜泥葱刀包几地摆包尔，这规包无饲，用这用出大屏幕鱼哦，这面鱿鱼哦，这种大屏幕，我一打拢不爱坚持，你拢知啦吼。来，当然你若嫌伤大地，我来教第三种的料理，切菜做甲一地料做两地至三地，搁一寡鸡卵，搁一寡番薯，规地落去煮一个葱仔煮好椒甲下来，下倒顶规口大甲伊食了了。恁规口大来甲伊食一个甲伊嫌着，其他退钱。这一包金箔菜这一斤偌济？2个，这包金箔拢400，这两包3斤拢800。来，啊，甲你头无敢无有？有，个两烧。 4个食煞哩啊！这7包我知恁买袂落啊，卖600嘛，买若省价钱的500，上面一个500块呢。来两个，等下一个啊，700块哩啊，700块哩，700块哩。啊，小人，这3包若无4斤，我钱退互你。4斤的正边酸，上先价钱的，开500，上面一个500块。来500，上面一个煞哩500块，一支豉拢无。先吹拢好食500，搁招一个好无？4斤啊！一斤你若切2包，4斤就800，这正边酸呢，大屏幕这面鱿鱼呢。 这一斤2包全台湾你嘛买无？这4斤我准800落，我卖你500块尔咧。有爱啊！我感觉伤少人买啊！来啊，你冰箱大卡啊，这盘我搁冰起来，5斤半，5斤半，听好，若无就收啊！我无搁等你啊！全部4个人加5斤半，正比算拢无钱啊！开500落啊，500块落，500块落，搁有要食无？500块。 500个有要啊！即马4个差一个500个有要食无？搁无人要食啊？后壁搁几箱？两烧。你就怎啊坐？两烧。来，我跟你讲啊，冰箱敢冰会起来对啦， ？5斤半，搁加斤半者，要7斤啊，要7斤啊7斤，5斤半加斤半几斤？7斤啊！恁敢食会了？ 恁敢食会了？搁无个，最后一个人家若无水收个，7斤的正比算，7斤来无个，最后搁一个人家，唔免看啊，500了啊，报地起来啊！可如你食无煞哩啊，最后一个看啥要食几重个，500块。来两个，这个冰箱冰的咧，11礼拜啊，这呢正比算咯，这面鱿鱼啊，这拢正比算咯。啊？ 你讲啥物？这一边刷到这大屏幕，这毋是迄个鱿鱼的减肥的，毋是有无共款的物件。来个摸个，搁有要爱无？若无就收啊，莫甲你勉强啊。搁有要食蒜泥的无？这种大屏幕鱼啊，本来我这阵要蒜泥，你上套动，我拢免烦恼的。这一包金包2包呢，3包多4斤呢，卖你500块，4斤500，1斤多少个？125嘛，100块你啊。 5斤半500咯，先价钱100过来，冰箱冰下才食一礼拜啊。搁有要爱无500？蒜泥搁有要食无？恁敢有冰箱细卡？你这冰袂落，你想要买啊？你招人公家？有人要小家庭的无？来看头前仔说你看头前开了费用，我需要2个人去吗？诶，你毋捌买过食袂了小家庭，你买2包3斤当去试食，先价钱来200咯，我无甲你强迫。小家庭的食。 小家庭，你真正无法度，你冰箱细大，恁兜一个人、2个人啊，200落。头前200落，200个有要爱无？小家庭啊，你真正食袂完的。来，啊，是人无够，无这小家庭的，我是无你好话的，所以人较少的。200个有要爱无？好啊，收起来，收起来。袂这个价钱，莫搁高钱啊，先收起来，来。过来要食啥？恁来食这好无？ 那你个等下过去头，葱椒面就用查底去。我是甲恁看这个，一步一步来啊，等下人会较济啦吼。即马袂到迄个时间的啦。有人要食牛肉无？这牛肉咯，这内底一包你若用我小包20块牛肉，我钱用你，摕啊出去的。来，你要食牛肉咯的人家，我来讲哦，这一只煮啊煞拢500-600块啦，这20块以上的牛肉啊，全部5个人加食。
一点仔就准500加500啫。请有。两个人加搞要100无够。这两条牛肉螺40块牛肉1800块，先加钱啊，400咯。来，上面食牛肉螺400块就好了。最后一个400，上面一个牛肉螺。个人要食牛肉螺无？咱毋是乌白买，咱物件有够遐才袂恁即落价。来，3个人加，你毋捌买我的牛肉螺试食看卖200咯，买100当食看卖200块。有人要试食无？200，来，无啊吗？葱抓饼上面一个300、500免啦，200咯。这手工的啦，这180啦，700个送你啊200。对啊。搁有要食葱抓饼的无？没有了啦。葱抓饼搁有要食的无？咱一等你卖冰两阿送你去啊，逐礼拜落来甲我买这里啊，做生意的。无愈加，你无买100咯，等个煎笼做早顿100块尔。有人要试食的无？来收。好，尾来要食啥？